市长胡志强、九天民俗记忆团的团长许振荣，还有多位与会来宾共同敲响战鼓，为九天民俗记忆团即将站上纽约林肯中心喝彩，也预祝团队演出能够顺利成功。真的很难得，而且我们台中人艺有容焉，是地区文化团体走到国际上，台中不是文化经济国际城吗？这就是一个重大的表现。智慧城得到全世界的艺术城市，那是另外一个层面。九天能够出去，先到撒哈拉，后到林肯艺术中心，都是了不起的，让我们振奋的事情。20年来，这是第三个团，台湾的团能够在林肯中心的舞台上，让全世界看到。第一个是很期待，第二个是最主要是感谢所有帮助九天能够在这么好的一个机会，在一个国际舞台去呈现出台湾的一个传统文化的一个特色，然后也让所有的外国人能够借由九天的表演来认识台湾。那台湾具有丰富的一些文化的一些无形资产，然后也让我们台湾人很骄傲的跟国外人能够跟他们讲说咱台湾人的文化是作战的。说到目前最夯的团体，大家无不想到九天。除了电影《阵头》将九天的热血搬上大荧幕之外，日前他们更是背着信仰指标三太子横跨撒哈拉沙漠。而8月3号这天，他们还要在纽约林肯中心的夏日户外艺术节中登台表演，就是要让世界记住台湾。我们准备了三个特色，第一个就是以古镇的部分，然后第二大类是家将类。第三大类是神偶有将军阵、大村的神偶，然后我们结合了一个现代的一个舞团，然后做一个全新，把整个阵头文化把它提升，然后做一个艺术性的一个呈现。突破传统阵头文化，将流行元素结合其中，不管是家将还是阵头，都让人为之惊艳。这次九天民俗记忆团从地方民俗表演团体代表台湾站上国际舞台，也再次让人看见九天永不放弃的精神，果然能够带来奇迹。景君台中采访报道。